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又来到了我们每一站都会进行的一个小环节，吃东西的小环节，美食环节、然后呢，今天依旧是被他们从床上拽起来，然后搞了一个妆发啊，本人现在还是非常的昏迷。那我们就先从无从下手，来吧。来，杭州可以让老店历史上所以就是吃了赶紧回去考学，给你少一点啊，知道你在减肥。我也是。你就不用了，可以多一点。我看你瘦的呀，最近，心疼心疼。够了哥，真好。太心疼了。妈妈看到了，可以心疼死了。多吃一点啊。不用，自己来，这个量我要自己来掌握。叫什么片？片儿川。片儿川。片儿川。川是哪个川？四川的川。哦。片是片儿川的片，然后把儿化音，片儿川。好吃，这个味道不错。很筋道。是我喜欢的味道，比较筋道。然后呢，它没有那么的淡，所以它是有盐味的。因为我特别怕那种特别淡的面，我不太行。好，空碗行动，空碗行动。小笼包，杭州小笼包是浙江省杭州市的一种特色小吃，其特产是干菜品，起源于北宋时期的开封灌汤包，于南宋时期。随宋时南渡来到杭州，之后在江南地区发扬光大。好吃，很好吃。灌汤包，好吃灌汤包。你先。皮儿薄，汤多，肉香。下一个红顶虾仁。红顶虾仁呢，就应该跟刚那个面搭配在一起吃。有点咸，是有一股茶味，清香的味道。那我们吃下主食吧。我要隆重介绍一下葱包粉，这个传统名店属于浙菜系。葱包粉呢，和南宋的秦桧有关。油条，然后我们又害我吃这种东西。这个反正也下一个。这个是素烧鹅。素烧鹅是一道淮扬菜系的美食，然后是用豆皮做的素凉菜鹅。非常好吃。天哪，我在干什么？一不小心吃多。还有。刚刚。我好像不太行啊，这你分一点给我吧。好，刚刚都是糯米做的外皮，应该是，里边有不同的馅料。是好吃的，但是就是它很管饱。这更可食。这太食了吧？那我们来一个更食的，这肯定是东坡肉。知道啊，这个都知道吧，大家。这道菜我以前是真的很喜欢吃东坡肉，但是现在有点不太。
你太做作了，你要一块吃下去。我不要。就是一口东坡肉，然后就一口米饭。好吃，嗯，这个真的挺好吃，尝一筷子吧。尝一个瘦的，这个很入味儿。还有汤汁，好吃，山东葱香味，都进去了。好，哪个饼干？这个是定胜糕。这不，这上面写着月饼吗？定胜。所以来介绍一下。这也可以，不错不错，味道好极了。啊，它这个就是绿豆糕的外表，然后裹了一个，这是蛋黄肉松。我们警察苏在哪里？我们警察浙江省特产，中国国家地理标志产品。杭州茶文化已经处于兴起阶段，北宋时期龙井茶区已初步形成规模，元代龙井茶出自美名。哦，这好吃，这个不腻，然后确实有茶香味儿。所以你看一个地方的食物其实就代表了一个地方的一个调调啊，你看我们在成都吃的那些都是重油重味的，嗯，特别辣，就代表了一个地方的特色文化。嗯，看杭州的就是以这种茶香的糕点为主，是跟这个地方的气候有关系。比如说成都这种比较潮湿的地方，需要吃一些辣的东西。所以嘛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嘛。这是什么？藕粉，因为政府是来吃藕粉吗？会啊，我奶奶以前很喜欢喝藕粉。好了。不是粘稠的呀，你们是不是买错了？怎么会是这样呢？像清汤寡水的东西一样。没有买错啊，是藕粉啊。你会吃藕粉吗？会啊，会啊，会啊。重头戏，第二遍。刚重头戏失败了。我们换了一个藕粉，换了一个能让我们成功的藕粉。这个奇迹的时候到了。昨天也是这样吗？我昨天是直接放热水冲的，它确实还是这个颜色。可是我本就是这样的颜色。那你昨天不就是？我昨天直接用热水冲的。就直接加热水就好了，观众朋友们直接加热水就好了，大家也可以自己试一下到底是先冲冷水好呢还是先冲热水好呢。好了，嗯，其实它这好喝哎，嗯，它这有桂花的香气。嗯，好了。今天杭州的小吃感觉怎么样？嗯，我觉得挺好的，跟我印象中的杭州很像，就是整个的感觉都是比较淡然，
然后比较的怎么说呢，有一股清香的感觉，非常的清新。昨天晚上夜游西湖，感受怎么样？很好啊，很漂亮，然后西湖也特别的空旷，因为昨天晚上去的时候已经没有游客了，就是很舒服，然后又很凉爽，然后还有微风吹过来，然后湖旁边就有椅子，你就可以坐在椅子上面然后看湖，你可以借着月光可以看到湖面被微风吹的有一些波光粼粼的感觉，很漂亮。嗯，是一个很适合居住的城市。观众朋友们，观众朋友们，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让我们期待下一次见面吧，拜拜。